你跑不掉的！人呢？你往那边走了，追！快跑不动了！去那边看看，走！ 站住！快追！ 老大，老大，没事吧？他受了伤，跑不远，给我追！是。人呢？你给我那边走了，追！ 听人说，痛的时候，咬住别人的手臂就不会痛了。你要是实在忍不住，就咬我的手臂吧，这样就不会那么痛了。哪来的歪理？怎么会伤成这样？不用你管。 天色已经晚了，今天就留在这里歇下吧。又想用你的温柔伎俩把我留在客栈，日后好再取我的欲望之花是吗？夜也深了，在下就不多打扰，告辞。 如今你身子这般孱弱，走出去遇上追兵也是死路一条。今天就在这歇下吧。我怎会知道你是否会趁我不备摘取我的欲望之花？你可知纯白之花和普通欲望之花之间的不同？纯白之花需要主人心甘情愿的浇予，强行的采取只会令其枯萎，毫无作用。 你在客栈的这些时日，我要想摘取，我何必等到今日呢？你今天就在这养伤，等你伤养好了，逝去逝留，我绝不阻拦。那我就先去柴房住一晚吧，不打扰你休息。哎，回你之前的卧房吧，东西都还在，没动过。 碎裂的簪子还有可能修复，但阿兰与我的嫌隙，怕是永无修复的可能了。回你之前的卧房吧，东西都还在，没动过。红夫人真正的目的是你的欲望之花，因为你的花。 是白色的。夫人许了什么愿啊？秘密。真的好美啊！他收留你对你好，都是因为你的花。纵然你对我千般好，我只觉得你是为纯白之花而这么做。他是为何你的眼神里？ 看不出一丝恶意。
昨夜你回屋之后，我去给你熬了些粥，还有些止血的汤药。想着你昨夜受了伤，不能吃荤腥之物，吃些清淡的粥也好。昨夜你一夜未睡，快些吃吧，先把粥吃了，再吃些药。吴仁爱听闻你回来了，想来看你，被我差去买饴糖了。一会儿先把药吃了，再吃饴糖，就不会觉得苦了。你为何还对我这般好？若不是纯白之花，我很难相信有人会对我这般上心。抱歉，起初我的确是为了纯白之花才收留你，接近你。正如你所知道的那样，我靠欲望之花为生，旁人用欲望之花换取愿望，付出代价，而我也为欲望之花付出了代价。我此生都不能离开如意客栈，直到遇到纯白之花。所以你就是为了得到我的纯白之花，当初留下我，还对我那么好，就是为了让我心甘情愿把花给你，是吗？